嘉宾加入我们的讨论。首先，在我右手边为您介绍是知名的财经评论员李子阳，子阳兄，欢迎你。哎，另外呢，我们的老朋友，法国的朋友，法国主持人朱利安先生，欢迎朱利安。子阳，从你的角度来讲，刚刚听完整个 PK 当中，大家会有一个疑惑。其实刚刚那个业者也提了个关键点，是不是这种标准呢、啊？目前你再提高也没用，因为不符合我们国情呢。我的观点一句话，就国有标准、国家标准越低越好，企业标准越高越好。第一句话怎么解释？就是我们今天讨论这个问题啊，严格来说实际上是如何提高这个消费者接受产品这个质量。但这个这么说其实是不准确的，准确的说是如何在消费者的消费能力范围内提高质量。你脱离价格谈质量没有意义。我们都知道，比如说每天早上都去那个吃那个杭州去小笼包，那肯定是不卫生的。我也知道那个大饭店里边那个早餐比较干净，那我吃不起啊，他一顿饭好几百块钱，我吃不起啊。我只能吃那几块钱一笼那个，我当然知道那个不卫生。那就是说我们实际上有一观点，大家一定要不要搞错了，这个提高质量啊靠什么？靠竞争，而不是靠政府发文件。政府要发个文件这东西就提高了，但没有低质量这个说了。所以说如反过来，刚才我听到有提到这观点了，就是说国家标准很低并不妨碍你企业标准很高，对吧？但是国家标准很高就有麻烦了。就有什么麻烦呢？一方面它不能够真正提高产品质量，另一方面大家可能忽略了，就给官员提供了腐败的机会。那国家标准很高，你根本就达不到吧？那我找你来，你达不到怎么办？我这个法律，刚才那个说了，不强是强制的，不遵守是不行的。那好吧，你给我送钱吧，你送了钱了，我就让你通过了。标准很高啊。标准如果很低就没这问题了。实际上这个标准高低啊，所有的消费者都是会自己选择的。他根据他的消费能力，我有钱我就买那个质量高的。我没钱我就买质量低的。他是外国人，咱们不要装外国人。中国还有很多穷人，我们大家并不是选择在低质量奶和高质量奶之间做选择。我们很多选择是有奶喝和没奶喝之间做。我从来不跟真理辩论。他给我上了一个什么，他有很多前提，法治是健全的，企业是有良心的，而且我们的生产规模经营已经实现，我们的现代化已经完成。主持人，他说的错，现实的情况不是这样，不是这个。第二个弱点啊，李老师啊，咱回到定理啊，真理咱们。你们的前提官员不会腐败。1986年实现的标准，你们在装外宾。今天怎么就实现不了了？2003年实现的标准，今天又实现不了了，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标准买是唯利是图呢，还是我们的能力越来越差呢？还是良心越来越坏呢？关这个，子阳，你同意不同意？国家标准不妨碍你企业定高标准，这你同不同意？问题是这个前提不存在。国家的标准定脱离低标准，企业会定更低的标准。企业定的产品标准不是企业定的，是国家定的，那个标准已经比这个高了。刚才已经正因为企业不可能制定比国家标准，保持我是反对他的观点啊。国家标准不是越低越好，国家标准制定的标准要制定向国际标准看齐，要把高标准。他刚才越低越好，那就没有实范，就没有规范了。这个是这样。那么他涉及到食品安全的话，一定要是严格标准。如果提高标准就能达到食品安全，太简单了。这一个当然要鼓励，就是国家标准是一个没有最低的机器人，鼓励企业。回到86年嘛，对，第一个超越第二家的机器人。但是这个国家标准不是越低越好。当然讲的是腐败问题，那不是我们今天讨论的。最好没有腐败，那是国家其他方面规制的问题。我作为一个外国人在中国，我非常关心的倒不是这些标准高低，我觉得最严重的食品问题是在很多中国的在超市有卖的这个食品当中加了无数种各种各样非天然的很劣质的化学物质。中国有大量的法国根本就卖都不可能卖出去的各种什么火腿肠啊，那种都不像，像法国你买一个火腿没见过那种什么，都不像切下来的肉的那种，就全是什么，那里边都是另外一个种东西，得也叫火腿。这我早上才刚吃了一个，包括中国的各种蛋糕店闻到的那个味儿，就是哪世上哪一个天然的东西有那种味儿？他们允许用的各种奶油是在欧洲国家，这是绝对违法的。我觉得这些可能比那些标准的问题还要严重。但是最终呢，有一个原理是肯定不变的。消费者只要说是大家呢，其实每一个人应该独立去调查这些事情。其实很多独立媒体，我相信中文的很多独立的网站也都是可以上的，都有关于这些大量的这个解释。最后一句话，
所以说只要每一个人不那么被动，因为普遍来讲中国老百姓习惯性的被动，比欧洲老百姓是肯定的，习惯性的不是那么好像是说是我想知道那么多，但你去做了吗？其实大部分人还是没有去做，所以只要你去做了，我不相信起这，如果说这个到最后是老百姓说我老百姓不买了，那可能就有关部门就知道哦，那我可能得定新的标准。好，谢谢，来子阳，子阳补充，子阳。虽然是一个外国人，他很会中国式煽情，完全是煽情。首先，我们的主题回到刚开始你说那几句话呀，我认为应该把你拉到这边来，因为你说的是社会中独立的第三方来监督，这很好。嗯，这个恰恰不是政府的，没有强制力的，企业可以听可以不听，消费者也可以听可以不听。问题是国家标准是强制的，你不听就是说你是非法。从美国回来。第二个，你后来说那些个什么食品质量，那个等于没说一样。嗯，因为我们的经济水平就这样。嗯，我们不是说放着好肉不吃，我们故意吃那个刺的肉，我们如果不吃刺的肉我们就吃不上肉了，我们是这个选择。嗯，那我们并不是说我们难道说我们不吃肉吗？你法国当然比中国富裕，这不用说，欧洲比中国富裕，这不用说，我们过去是没有吃不上肉的人，现在我们吃到一些质量比较低的肉了。中国最穷的时候，某一个啊，就是五六十年代的时候，再穷哪怕吃最简单吃的面粉是放心的面粉。我想问朱连一句话，你有没有在中国吃过羊肉串？吃过。好吃吗？不卫生。对，我发现很多次是鸭肉。我想这样啊，因为大家可能今天都在谈说我们像国外的标准，其实大家都知道，美国的食品呢是这样，也许它最安全，但是它是最不好吃的。我想大家也都有这个同感吧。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应该知道，食品呢不仅仅是一个安全和营养，食品还有很多内涵的东西。第一呢，它是我们的文化。也是我们信仰的一个传承，也是我们每一个制造者呀，他的这种自我能力的一种体现，当然也是我们每一个消费者享受这种快乐的一个源泉。所以我们说，只要这个标准是安全的，大家没有必要去争论那个标准说高和低，无论高低，其实这个标准从我们现在的科学认识上都是安全的。嗯，要通过建规立制监管。政府监管解决不了这个问题，官不聊生的年代对老百姓就是美好的。好食品不是监管出来，是生产出来的。最根本的就是每一个个人去了解。一壶一席谈，争论更加精彩。